哎呀，今天阳光明媚，就是风刮得太大了。黑妹跟我说衣服都吹跑了，确实，全都跑地上去了。小咖啡的也吹跑了呀。后来把它捡起来，还好没掉到那个水当当里面去。掉到那个水当当里面去的话，就又要洗过了。走，整得快回来。哎呀，我这里还有一件。啊？我还有一件呢。你看吹到那公路上面去没有？去找一找。后面都没有哎。把这个门都吹得翻过来了，给它推过去。黑娃儿，快点！那个挂在那上面去了。哎呀，这是到哪里去挂？哎呀，笑死我了！我找个扫把来给它勾上来。哎呀，眼泪都给我搞出来了。这边这个风啊，它一阵一阵的，一会儿刮的特别大。你不要笑啊，赶紧给我搞一下。还要洗过，看嘛，现在风又刮起来了。来啊，掉下来了。哎呀，走了，上去了。这些衣服都还没有干呢。车吹到哪里去挂去？我咋知道？快点给我抱着。小咖啡，你的衣服都跑了。他知道个屁！你还在那里睡起？你妈贪生怕死的，一天到晚看见外面风刮大了，他都不出去了，就在狗窝里面睡着，你在坐月呗？还是这里面暖和呀？加点煤，这要准备做午饭了。熄火了没有？没有。看一下，我刚刚都已经加了2坨进去了。这里再加1坨的话，等它燃熊了，咱就开始做饭。好嘞。可菲，你又开始睡大觉啦？刚刚你不去捡你的衣服？关我屁事，他说。我觉得他应该是，他像这种动物一样，他根本就不知道那个是他的吧？我不知道，反正昨天我去洗的时候，他站得老远在看呢。他说：“黑瓜在干啥呀？疯了吗？这么冷这个水。”真的，他绝对这样想的。下一次看你身上这件脏了怎么办？你要知道那个是你的，自己去捡，我给你捡回来的。这外面好像又刮大风了。我要把这个门拉着，不然一会儿又吹得反过去了。我说嘛，你俩咋还没回来呀？不冷吗？去逛一逛。耶，捡了点柴回来哟。走了，回来了，好冷啊。厕所上的怎么样？哎呀，晓得他上不去，我们逛了好大一圈人，应该上了吧？我一直躲在这个箱体里面，不想出来。关键是刮风太冷了。对啊，看着是太阳的，这边这个天气啊，走吧，进去关门了。走，咖啡，快点，走，躲进来。又拉不住了，又差点吹过去了。赶紧给它锁上吧。这里面还是要暖和的多哎。那说个屁哟！本来我们想牵个绳挂衣服的，可是感觉这里过上过下也不好，所以说就挂在那个门那里。但是那个风一吹过去，砰的一下，那个衣服就跑了。赶紧进来烤火。咱们把我们的菜都已经热上了，这里感觉挺暖和的，但是就是一直都没长啊。我的好像不怎么行呢。你们听，四面八方透风，那风就有点那种像拍鬼片里面的那种。仔细一听，太吓人了，好香啊！就是等着时间有点久了。就是啊，看似这个炉子那个煤烧的火力挺旺的，其实呢，可能等了1个多小时。说老实话，朋友们，这东西
还是没有现在烧气先进。对对对对，这种老式的东西啊，只能说它一直烧着，这车里面暖和等于烤火。啊对。你是有点什么急事的话呀，你等着它这玩意儿做饭。肚子都饿了，前胸贴后背了。我为了喝这口酒，我就等了好大半天了。来吧，来了哦！哎呦哎呦，还大汉了，还跑出来了。你说气人不？你说气人不？这个水还挺大的。这两天柴火炉开启，这里面的水没有动，就是像那几天一样嘛，冻得嘎嘎硬。你开啥呀？开都不敢开。这两天没动，自从买到煤了之后，咱车里面基本上这个炉子除了开车的时候没熄过火。然后随时起来都有那个热水。对的。盖上。他还要看会儿电视，你说气人不？这干啥在车上？妈老夫老妻两口子，还能干啥？其实外面风刮的大呀，我们就愿意躲在这个车里面。真的要找点事情来做，不然的话这一天到黑，就是你看着我，我看着你，看一下电视还是可以的。100寸的大荧幕给你挂上，拉下来呀！我看这衣服挡到没得，莫把我的电视给我整坏了。呀，挡住了，挡住了，挡到起了，可以了。好像这玩意儿投影仪白天看着我们这到处漏光，不怎么 OK 啊。将就看还是可以的。对，准备睡下午觉了哟。因为没事干啥嘛，是不？